目前也适逢暑假旅游的旺季，报复性旅游的人潮是一波接着一波，相对也让垃圾量跟着爆量。花莲市公所估计，光是七月份的垃圾量就增加了将近30公吨，加上外送平台的消费习惯改变，纸碗等资源回收物品每天收取量也比平常要多出了5公吨左右，这也使得清洁队的工作量比平时是加重了许多，人力负担逐渐吃不消。每天清晨6点不到，大多数人都还在睡梦当中，但花莲市清洁队晨间扫街组就已经整装待发，在市区金三角、中正路、中华路、中山路及花莲火车站前等街道展开每天固定的街道清扫工作。而在疫情趋缓过后，又适逢暑假旅游旺季，报复性旅游席卷全台及离岛，游客多，垃圾量也跟着暴增。那今年非常的特殊哈，今年我们花莲市的垃圾量哈，其实是大幅的成长，尤其入夏以来，哦，光在七月份就增加了20几公吨，哇，这个数量对我们来讲是一个沉重的压力。那大家也可以看到哈，我们注目所及的哈，我们花莲市的金三角商圈、大宇街商圈以及旧铁道商圈，还有就是我们东大门夜市周边的各个道路，哦，每天的早上几乎都是到处都是一些纸杯啦、垃圾啦，哦，甚至还有一些家庭垃圾哦排出哈，所以说造成我们市区的环境的一个脏乱，丢到街上来的这些垃圾哈，其实我们还在进行做分类哦，是徒增了我们清洁队很大的工作量哈。那我想在清洁队仅有的这些看起来好像人很多哈，其实我们的工作也很多，也很杂哈。那在扫街的部分，所能够排出来的人力大概就只有这样子。那还是要呼吁大家一起来把环境做好。花莲市每天的垃圾量平均约在65公吨左右，但在七月份的全月垃圾量就比去年同期增加了将近30公吨。街道上还有许多民众随手乱丢的纸杯或垃圾，因此清洁队长在市长魏家贤的指示下，每天清晨固定派员到市区扫街，避免对市容观瞻有所影响。另外，清洁队长吴庆展也指出，随着外送平台消费习惯的改变，一次性餐具使用剧增，在这半年来统计发现每天增加3到5公吨左右，而且还有增加的趋势，也呼吁花莲乡亲及游客落实垃圾分类是相当重要的工作，希望大家一起携手保护自然环境，让资源永续再利用。记者徐立勤，花莲市报道。